63岁资深歌手小哥费玉清去年9月宣布，今年5月巡演完将正式封麦隐退。消息一出，震惊演艺圈，歌迷也都相当不舍。即将到来的农历春节，小哥选择登上大陆东方卫视春晚，作为最后一年过年表演。日前，小哥受访时谈到封麦仪式，他坦言一定会不习惯，并自曝若做了这件事，恐怕又会让他想复出歌坛。费玉清日前受访时表示，其实隐退的想法这几年一直都有，你该有的你曾经都得到过，不管很多奖项，丰富的你因为歌唱去了这么多地方，认识了这么多的知音，你应该也是满足了。后来想了又想，我就下定了决心。小哥说，其实很想过一些平平淡淡、无忧无虑的，让自己放松一下。不过他也坦言，刚开始自己一定会不习惯，笑称但是你如果做了这个动作，宣布隐退又复出的话，又有点说话不太算话，不太好意思。小哥也坦言，退出演艺圈后可能会不太敢看电视，甚至连的报纸都不敢订，这是一个说不出来的心理，因为看了你一定会心里痒痒的，它都会影响我的情绪。